先生，这里是公共场合，不能吸烟哦。要你管啊！我想抽就抽。老公，你坐在旁边，他抽你也抽。我老婆叫我抽，我就抽。别抽啊！公场这些不帮忙，讲几遍了，有没有记得啊？说话怎么不讲话？公共场合不能吸烟啊，有没有记得？全部给我抽掉！不抽，就喉咙痛不舒服啊。喉咙痛不舒服，是不会喊一下睡2天呢？来，一人2颗，当做日常保养。喉咙不舒服就喊他，万事 OK 啦。喉咙很舒服吧？帅红军治咳嗽，100块100块，用含的效果赞。